击鼓成声，风雨兴严，积水成渊，蛟龙生烟，积善成德，而神明自得，圣机开天。小声点。骆宾王，你站起来接着背。积土成山，风雨兴焉，积水成渊，蛟龙生烟。是小鸡仔毛茸茸的，真好玩。谁说的？不是小鸡仔，是小鸭子。嘎嘎嘎！你们说的都不对，这是火鸡仔，是我爸爸从波斯国给我带了只大个的。你吹牛，羊鸟哪能有扁嘴的？我说是小鸭子。啊，孺子不可教也，朽木不可雕也。像你们这样整天的嘻嘻哈哈，何以成才？何以成才呀？聪明过人，老朽才疏学浅，不敢耽误令郎啊。先生过谦，定是小儿顽劣，惹先生动怒。啊，哪里哪里，告辞。学习却惦记着一只鸟，是鹅老爷。可怜为父一番苦心。Ha ha ha!
鹅，鹅，鹅，曲项向天歌，白毛浮绿水，红掌拨清波。